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招如何拆开洗衣机里边的波轮。那么我们在清洗洗衣机的时候，经常遇到这种波轮拆不下来的情况。今天呢教给大家一个妙招，如何轻松取下来。来，我们往下看一点。我们首先呢找到2颗这样的螺丝，然后把它上到波轮上。我们把这个螺丝拧到这个波轮的这个孔上，一边一个，这边再拧一个。现在把波轮中间的这个螺丝拆开，有的螺丝非常紧啊，可以选一个大点的螺丝刀，这样螺丝就取出来了。现在这个波轮呢，很多时候呢都不好拿，所以说我们就用2把钳子，如果没有钳子的话，可以用绳子拴在这个螺丝上，用2把钳子，然后拽住这个2颗螺丝，就可以轻松的把这个波轮取出来了。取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清洗底下这个比较脏的地方。